来了来了，名场面，打包。我们看到这个 YDD 的视角吧，看 YDD 的视角吧，哎，还是当时直播的时候流畅呀。好夸张！慢放一波，慢放一波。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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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用慢放才能看得清楚，太快了。为啥不直接撞？你慢放你就知道他为啥不直接撞。他看到超凡的车了，他看到超凡的车了，下车之后已经来不及了。哎，铲飞，没碰到，上下车，移形换影，再上车，再下车。不行不行，再慢放一遍，竞争的。